位在八堵路六二快速道路八堵段桥下，这块目前都是杂草，大约2000坪的空地，在立委林佩祥鼎力协助，携手基隆市议员连恩典和暖暖区巴南里长陈碧琴积极争取下，不啰嗦，现场会勘不到五分钟，交通部高速公路局就同意无偿借用给巴南里和暖暖区公所使用。很开心，就是代表林佩祥来参加这个高公局桥下的绿美化的借用，无偿借用的，那未来也会配合地方看有什么需要的，就是争取更多的空间做美化使用。市议员连恩典指出，这块2000坪的桥下空地原则上将规划为机车考照练习场以及篮球场使用。那特别也是八堵巴南里的里长也一直在争取，那今天很顺利的高工局也欣然答应，等到我们把程序走完，他就无条件的来借用。那借用之后呢，我们现在最急的就是我们现在市长谢国梁也在推我们这个电动机车，那让我们这个电动机车特别有一些的第一次要接触机车要学的，这边有一个场地，也就是做这个机车考照这个练习场，这第一件事情。第二件事情，这个我们也要利用这个空间再继续往下推动，要做风雨操场来做篮球场，我想这个是非常多年轻人这个要运动所需求的。那再一次要谢谢我们的立委来协助我们这件事，谢谢我们林佩祥委员还有连恩典议员的帮忙，让这块可以好好的利用到，可以让我们的里民，可以让我们的市民来这边运动，一个很好的地方。那里办公处也愿意认养，让这里的环境更好。至于取得桥下空地使用权之后，市议员连恩典表示，将委由暖暖区公所接手管理，也将请基隆市政府民政处、公务处以及交通处尽快协助除草、基本整地铺设和划设进出动线等工作。记者吴俊松，基隆报道。